陪你讀新約。5月24日，陪你讀新約。約翰福音6章1至21節。耶穌給5000人吃飽。這事以後，耶穌渡過加利利海，就是提比哩亞海。有許多人因為看見他在病人身上所行的神蹟，就跟隨他。耶穌上了山，和門徒一同坐在那裡。那時猶太人的逾越節近了。耶穌舉目看見許多人來，就對腓力說：我們從哪裡買餅叫這些人吃呢？他說這話是要試驗腓力，他自己原知道要怎樣行。腓力回答說：就是20兩銀子的餅，叫他們各人吃一點也是不夠的。有一個門徒，就是西門彼得的兄弟安德烈，對耶穌說：在這裡有一個孩童，帶着5個大麥餅、2條魚，此事分給這許多人，還算什麼呢？耶穌說：你們叫眾人坐下。原來那地方的草多，眾人就坐下，數目約有5000。耶穌拿起餅來，祝謝了，就分給那坐着的人，分魚也是這樣。就隨着他們所要的，他們吃飽了。耶穌對門徒說：把剩下的零碎收拾起來，免得有糟蹋的。他們便將那5個大麥餅的零碎，就是眾人吃了剩下的，收拾起來，裝滿了12個籃子。眾人看見耶穌所行的神蹟，就說：這真是那要到世間來的先知。耶穌既知道眾人要來強迫他作王，就獨自又退到山上去了。耶穌在海面上行走，到了晚上，他的門徒下海邊去，上了船，要過海往迦百農去。天已經黑了，耶穌還沒有到他們那裡，忽然狂風大作，海就翻騰起來。門徒搖橹，約行了10里多路，看見耶穌在海面上走，漸漸近了船，他們就害怕。耶穌對他們說：是我，不要怕。門徒就喜歡接他上船，船立時到了他們所要去的地方。